老人家，睡了就丢了吧，有舍才有得。不过还能用。奶奶，小心手，等我一下。常想起我的小手和小脚，小手长大后再没有你要过拥抱。年幼的我在你背上留下多少欢笑，可现在回家才发现你们悄悄没还的药。表妹，你画饼做得再好看有什么用，也没人给你双击关注。转身又摔了一跤，抬头的一瞬间总看到你疼爱的微笑，如今不在你身边。奶奶送你一个新花瓶啊，做得真漂亮啊。